婚礼当天，丈夫傅锦年亲手把我这个新娘拦在了门外。婉柔说她从没见过婚礼，我答应陪她体验一次。芷安，你先回家吧。你说什么？今天是我们的婚礼，你让我回家？宝贝乖，婚礼不过是个形式，反正跟我领证的人是你，小事上别这么计较。这次就让给婉柔吧。锦年，我们在一起7年了，今天是我们最重要的日子。苏婉柔她只是个外人。芷安，婉柔身体不好，受不了刺激，你就不能体谅一下吗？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自私了？我自私？为了她，你缺席我们的7周年纪念日；为了她，你把我一个高烧的人扔在暴雨里；现在，你还要把我的婚礼让给她。别翻旧账，如果你不想坐在下面吃席，那就立刻走。要是饿了，就在台下吃完饭再回去。老公今天当新郎，就不送你。那一刻，我看着眼前这个我爱了整整7年的男人，忽然觉得荒唐的可笑。原来我这个名正言顺的妻子站在这里，竟像个多余的笑话。芷安，婉柔说你待会儿可以拿着捧花站在她面前，等流程结束后把花递给她，这样我既没辜负和你的婚礼，也满足了她的愿望。我不同意。想想你的外婆，她的专家会诊，我已经约好了国内最好的专家，这种机会错过了就再也没有。你拿外婆逼我？我只是在告诉你，到底什么更重要。别闹了啊，等婚礼结束以后，外婆那边我可以亲自跟进。原来他什么都想好了，算准了我舍不得拿外婆去赌，所以才敢这样有恃无恐地站在我面前，说着这些冠冕堂皇的话。好，我答应你。安安姐，对不起。看着他，我忽然一句话都说不出来。我知道这样不好，可我真的只是想知道站在红毯上是什么感觉。走吧，婉柔。他俩站在一起，像极了新郎和新娘，真讽刺。怎么回事？新郎怎么牵着另一个女人的手？有钱人的世界真搞不懂。新娘怎么站在角落像个木头？全场宾客看向他们，像在看一对天造地设的新人，而我站在旁边，穿着婚纱，拿着捧花，像一个误入现场的小丑。请问新郎，你是否愿意娶你身边的这位女士为妻？无论贫穷、疾病、健康、富贵，都不离不弃。我愿意。请问新娘，你是否愿意嫁给眼前的先生为夫？无论贫穷还是富贵，健康还是疾病，都不离不弃。我愿意。那一刻，我甚至怀疑自己才是那个见不得光的第三者。沈安，上来把花给婉柔。台下再次响起掌声，像是在祝福一场圆满的婚礼。只有我知道，我亲手递出去的不只是捧花，还有我这7年最后一点可笑的真心。婚礼结束后，我几乎是凭着本能回了婚房。刚推开门，我的脚步就顿住了。玄关多了一双女士拖鞋，米白色，明显不是我的码数。婉柔这2天状态不好，离不开人，我得贴身照顾。所以你让她住进了我们的婚房。安安，你别把话说的那么难听。他是病人，
我不能让她一个人待着。几年，我是不是不该来？安安姐要是不高兴，我现在就走，哪怕流落街头病死也没关系。你别多想，外面那么冷，你身体怎么受得了？我站在原地，突然想起当年他刚考上研究生的时候。安安，你放心，等以后有钱了，我一定给你买个大房子。现在家是有了，宽敞明亮，装修精致，只是这个家里多了另一个女人。安安，这2天你先搬到客房住吧，等婉柔病好了，我就把她送走。你让我把主卧让给他？只是暂时的。安安，你一向懂事，听话行吗？安安，外婆最大的心愿就是看着你穿上婚纱，嫁给一个对你好的人。床头柜上的婚纱照摆卷还没来得及拆，照片里的我笑得明亮，身边的他看着我，眼里也曾有过温柔。安安姐，对不起啊，你如果不开心，我还是给谨言哥说说搬出去住吧。隔天，我收拾好自己的心情，去了外婆的疗养院。奶奶怎么来了？昨天的婚礼是不是很开心啊？我想你了，就来看你了。今年呢，她怎么没跟你一起来？她医院忙，今天没空。安安姐，原来你在这里啊！谨言哥怕你情绪不稳定，特意让我来看你。你来干什么？这里不欢迎你。安安姐，你别这么紧张，我只是想替谨言给外婆解释下。外婆，昨天婚礼上的事儿真的不是你想的那样。你说什么？婚礼上发生什么了？苏婉柔，你！外婆，我不是故意的，谨言哥也是看我身体不好，才在婚礼上让我替安安姐走完了红毯。外婆，您和安安姐要是心情不好，打我骂我都可以，但是不要责怪谨言哥，他也只是希望我们都好。傅锦年这个狼心狗肺的东西，我外孙女陪了他7年，他就是这么糟践他的。您说话太难听了，我真的没有想伤害安安姐。更难听的话我还没说呢，傅锦年不就是拿捏住了我们安安心软？你们这对奸夫淫妇，你们不得好死！我呸！你个死老太婆放什么屁！你孙女自己抓不住男人，怪我吗？自己留不住男人的心，还说我是狐狸精！你给我闭嘴！你个不要脸的小贱人，滚出我这里！你就算打死我，你孙女照样还是个没人要的弃妇。外婆，快醒醒啊！外婆，你不要吓我！医生，医生，快来人啊！都怪我，我是罪人，这是我的错，这不是真的，我对不起安安姐姐。婉柔，错的根本不是你，你这么善良，是那些伤害过你的人的错。傅锦年，外婆摔倒了，你快来看看！我好难受，都怪我不好，我不该爱你和安安姐的眼。我抱着倒在地上的外婆，就这样眼睁睁看着她离开。我的内心五味杂陈，从头到尾她都没有回头，就这样走了。对不起，外婆，都怪我，不该让你见他们。你撑住，外婆，我们马上就到医院了。医生，快救救我外婆吧，她摔到头了，现在在急救室里。女士，您先别激动，我现在为您联系医生。喂，急诊来了位摔伤的患者，需要紧急会诊。外婆，你再等一下，医生马上就到了。医生呢？不好意思，女士，实在抱歉。今天医院所有的专家都被调去3楼专家会诊了，那边有个病人突发急性哮喘，情况非常危急。
3楼，哪个病人？是傅医生负责的那位苏小姐，刚才突然发作，喘不上气，专家们都过去了。傅锦年，外婆撞倒了头，现在颅内出血，她快撑不住了。你让专家先去救外婆好吗？求你了。沈安，你有完没完？现在为了让我不给婉柔治疗，连这种苦肉计都编得出来。不，我没有，她真的在抢救室。安安，你冷静点。婉柔现在也很危险，她哮喘发作，随时可能窒息，专家正在处理。等不了了，外婆现在心律一直在降，再晚就来不及了。今年我好难受，喘不上气了，我是不是要死了？不会的，婉柔，你不会有事的，有我在呢，别怕。别在这闹了，婉柔现在很危险，你先回去等着，我这结束了就过去。傅锦年，躺在那里的是我外婆，你就不能先去看她一眼吗？就一眼。我说了，婉柔现在离不开人，你能懂事点吗？保安，把沈小姐带出去。被带出病房时，我的心一下子彻底凉了。等我跌跌撞撞跑回急诊，外婆的情况已经急转直下。安安，不哭，别再为了她委屈自己，去过你自己的人生。外婆！医院里人来人往，却没有一个人救得了我的外婆。我坐在冰冷的急诊室里，脑子一片空白。这些年，我为了她放弃办画展，放弃出国深造的机会，也放弃了自己最喜欢的画室和生活。我以为我是在成全爱情，到头来婚礼被抢，外婆枉死。我低头看了很久，终于一点点删除了傅锦年全部的联系方式。然后我打开订票软件，买了最近一班去国外的机票。外婆下葬后的第5天，她才终于从医院回到家。一进门，她还是习惯性的往客厅扫了一眼。傅锦年换鞋的动作顿了一下，他忽然觉得哪里不对。他站在玄关处，后知后觉地想起来，我已经很久没给他发消息了。从前不管他多晚回家，我总会主动给他发很多条，哪怕他回复得很敷衍，我也不会在意，依旧很热情地继续。可这几天没有，一条都不会有了。你在哪儿？拉黑我，又在闹什么脾气？推开门的那一刻，他的脚步终于猛地顿住了。窗边那只我常用的白色马克杯不见了，书桌上画了一半的画册也不见了。他下意识转身冲进主卧，拉开衣帽间，又打开抽屉、梳妆台、储物柜，一个个翻过去。可结果都一样，我的东西几乎都消失不见了，连阳台上那盆我养了很久的茉莉也不见了。傅锦年站在原地，喉结微微滚动，第一次生出一种莫名的慌乱。他真的走了，一丝痕迹都没留下。秦生，沈安呢？沈安外婆在哪个病房？傅医生，您是来找沈小姐的？我问你，她人呢？沈小姐昨天已经替老太太办完后事了。办完后事？您不知道吗？老太太昨晚就下葬了，沈小姐一个人忙前忙后，哭得连站都站不稳，后来就不见人影了。傅锦年，外婆摔得很重，她颅内出血，现在在抢救室，专家都被调过来了，她真的撑不住了。你让专家先去救外婆，求你了。从疗养院出来后，他把车开得飞快。他去了医院，去了我们曾经一起待过的每一个地方，可哪里都没有我。接下来的几天，傅锦年几乎找疯了。
他先去查了我所有可能去的地方，画室、大学，我以前常去的咖啡店，甚至连我小时候住过的老城区，他都亲自去了一趟。可哪里都没有我，我像是一夜之间从他的生活里被彻底抹掉了，连一点回头的余地都没留给他。傅锦年白天到处找，晚上回到那个空荡荡的家，面对着少了一半东西的房子，第一次觉得这个家冷得像冰窖。以前他总要求我要独立，别每天24小时黏着他，可现在我真的离开了，他却彻底的发了疯。第3天，傅锦年终于去了墓穴，他终于来了，可外婆再也听不到他的道歉了，我也再也不会回头了。我们安安呀，从小就吃了很多苦，没有爸妈疼，你以后可不能欺负她。外婆放心，我会对她好一辈子。可最后，伤我最深的人，偏偏是他。今年我好难受，我又做噩梦了，你来陪陪我好不好？如果是以前，傅锦年几乎不会犹豫，可现在看着这条消息，他只觉得一股烦躁莫名爬上心头。片刻后，他还是驱车去了医院。今年，你终于来了，我就知道你还是舍不得。为什么骗我？什么？你明明知道外婆是真的摔伤了，为什么还要告诉我那是假的？你明明知道沈安没有演戏，为什么还要假装自己哮喘发作，把所有医生都留在你身边？我没有骗你，今年我当时真的很害怕，我以为我又要发病了。够了！你知不知道，因为你的自私和恶毒，外婆死了，安安也走了。傅锦年，你现在是在怪我吗？可你别忘了，我从头到尾都没有拿刀架在你脖子上逼你，是你自己愿意的。婚礼是你让沈安走的，红毯是你挽着我走的，专家是你眼睁睁看着调去救我的，沈安也是你亲手逼走的。你现在装什么深情忏悔？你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，你根本不是有多爱我，也不是有多爱沈安，你只是享受那种被2个女人围着转、被拼命争抢的虚荣感。一个温顺懂事永远不会离开你，一个柔弱可怜时时刻刻需要你。你站在中间，像个高高在上的救世主，享受着被人依赖、被人需要的滋味。说到底，是因为你吃定了他爱你，不管你做的多过分，他以前都会原谅你。你笃定他离不开你，只是你没想到，这一次他真的不要你了，连条狗都不如的把你丢掉了。还有一件事，你大概也不知道吧？我的病早就好的差不多了。你说什么？其实早在半年前，医生就说我的状态已经稳定很多了，只要正常治疗和调节情绪，根本没你想象中那么严重。可我要是不继续病着，你怎么会一直围着我转呢？要不是我装的可怜一点，沈安又怎么会一次次退让呢？傅锦年，你说你是不是也挺享受这种局面的？苏婉柔，你真让我恶心。我恶心？你有资格说我恶心吗？我不过是利用了你心里那点可怜的虚荣和摇摆不定，是你自己心甘情愿上钩的。现在你失去了沈安，就想把所有责任都推到我身上，别做梦了。滚！从我的视线里永远消失。你不说，我也会走。对了，国外那边我有朋友见过沈安，他现在过得特别好，进了当地最有名的艺术工作室，马上就要开个人画展了。你看，离开你以后，他活得比谁都耀眼。请问你是苏婉柔吗？
我是，你们有什么事？我们接到报案，关于沈秀兰女士头颅出血离世一案，有证据表明你存在重大过失，麻烦你跟我们回警局配合调查。傅纪年，是你报的警？做错了事，就该付出代价。原来困住沈安的从来都不是苏婉柔，而是我这个亲手毁掉了她一切的人。从医院出来后，他第一次没有回家。他把车停在路边，坐了一整夜。夜里下了雨，雨点砸在车窗上，像一下下敲在他的心口。他终于不得不承认，自己真的把一切都毁了。第二天回医院时，主任已经在办公室等他了。傅纪年，你最近到底怎么回事？几台手术差点出纰漏，病人家属在投诉，说你状态极差，根本不适合继续上台。院里决定先停掉你手上的工作，你回去调整一段时间吧。主任，对不起，你不用解释了。回去好好反省反省，什么时候把你的魂找回来了，什么时候再来。从医院离开后，他回了家。那套婚房依旧整洁奢华，可越是这样，越显得空。那天晚上，他胃疼得厉害，蜷在沙发上出了一身冷汗。安，我胃疼，帮我倒杯温水。他勉强爬起来找药，翻遍了所有抽屉，才发现胃药早就吃完了。纪年，快把药吃了，不然一会儿又该胃疼了。知道了。以前哪怕我只是皱皱眉，他都会把最适合温度的温水和药片送到我嘴边。他把我的生活打理得那么好，好到让我狂妄地以为这些恩赐都是理所当然。今年哥们儿费了老大劲儿才打听到，沈安现在在国外过得简直开挂了。你之前还说他离了你活不了，这简直是狠狠打你的脸啊！他被当地最顶尖的艺术工作室破格录取了，刚办完联展，作品被上流圈子抢疯了。你看照片，他现在的状态简直像变了个人，光芒万丈啊！原来，离开我这个毒药以后，他不仅没有活不下去，反而活成了最耀眼的作样。自始至终被困在原地，离开了对方就活不下去的废物，竟然是我自己。他当即买了机票飞去了国外。他拿着那点少得可怜的线索，一座城市一座城市的找。先生，别着急，画廊就在前面，快，再快一点！只要能找到他，只要他能再看我一眼，我愿意付出任何代价，哪怕是把我的心掏出来给他踩碎，我也绝不放手。开门！里面有人吗？给我开门！先生，请您立即停止这种粗鲁的行为。您有什么事？否则我叫保安了。我找他，沈安，他是不是在这里？他是不是在这里？您是说安小姐？对，就是他。他现在在哪儿？我要见他。抱歉，先生，安小姐是我们画廊独家签约的新锐艺术家，她的个人画展上周已经圆满结束了。至于她的私人行程，我们有保密义务，无可奉告。我是她的丈夫，我从国内飞了上万公里，专门来找她。拿去，把她的家庭地址给我，或者立刻打电话叫她出来见我。我们之间有天大的误会要解释。
先生，请您放尊重一点，这里是高级艺术画廊，不是你用几个臭钱就能买到隐私的黑市。而且，据我所知，安小姐目前是处于绝对的单身状态，她没有任何所谓的丈夫。单身，她连我们过去的7年都不承认了，她把我的存在抹杀了。看在你大老远跑来的份上，安小姐今晚会出席市中心的一场私人慈善拍卖会。不过那是顶级邀请制的，里面的宾客非富即贵，全都是艺术界和商界的上流人士。以您现在这副像流浪汉一样的状态，恐怕连外围的大门都进不去。我劝您还是省省吧。拍卖会，我一定会去的。安安，你休想就这样轻易地甩掉我。傅锦年动用了所有能动用的人脉，打了几10个电话，发了上百条消息，不惜花了10倍的价格，从一个商人手里买到了一张慈善拍卖会的邀请函。他在酒店仓促换了一身顶级手工西装，他拼命想让自己看起来体面一点，可眼底的疲惫和疯狂怎么也藏不住。待会儿你的作品拍完，需要你上台说2句。放心，我准备好了。各位贵宾，接下来这件拍品非常特别，出自本市最耀眼的艺术新星安小姐之手。这幅画名为《新生》，所有拍卖所得将全部捐赠给儿童艺术基金，起拍价5万欧元。那是他的宣告，他彻底烧死了那个爱我的沈安，浴火重生了，而我只是那堆不值一提的灰烬。10万，20万，30万，50万，60万，100万欧元。宣称不约而同一口啊！100万1次，100万2次，100万3次，成交！这位先生，请问我们认识你吗？你看看我，我是几年啊？我来找你了。这位先生，请您自重。还有，您认错人了。保安，这里有人骚扰，请把他请出去。这位先生，非常感谢您的慷慨解囊。我们儿童艺术基金会代表所有受到资助的孩子，向您表示最诚挚的谢意。稍后会有工作人员联系您办理付款和作品交接手续。安安，是我，傅锦年，你看看我，我是傅锦年啊！傅先生，抱歉，我可能不太记得了，但您的善举我们一定会铭记于心。不准走，沈安，你不准走！我知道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先生，我再说一遍，您认错人了。这里是私人慈善晚宴，请您不要再进行任何骚扰行为，否则，为了在场所有宾客的安全，我只能叫安保人员处理了。请。
没事了，我们继续吧。你还好吗？我很好，过去的事早就翻篇了。以前他总喜欢在画室里画凤凰，他说凤凰是最勇敢的鸟，哪怕烧成灰烬，也能涅槃重生。那时候我还笑他幼稚，说哪有什么重生，原来真的有，只是他重生了，我却永远困在了过去。我不能放弃，必须告诉他我后悔了。我不能就这么放弃，这个邮箱他一定忘了拉黑，我必须告诉他，苏婉柔已经被抓了，我愿意用一辈子来弥补他。感谢来信，安小姐正筹备个人款，第7年金印trả到了1件。第7年，原来我们已经认识7年了。原来他把一切都记得这么清楚。我还记得那天，他的发梢沾着雨滴，像落了星星。那是我第一次见他。安，以后每年的烟花我都陪你看。这是我们在一起的第1年，我说过要陪他看一辈子的烟花，可我连第1年的承诺都没有兑现。今年你看茉莉快开花了，等它开花我们就结婚好不好？你能不能别整天围着这些破花转，烦不烦？那盆茉莉他养了5年，他说茉莉开花的时候就是我们结婚的时候，是我亲手掐灭了他所有的期待。原来在我看不见的地方，他已经碎成了这样。别着凉了。正在通话中。我是治愈别人的医生，却亲手把我的爱人变成了病人。这不是新生，这是他为我们的过去举办的一场盛大、公开而又决绝的葬礼。他用最温柔的方式，给了我们7年的感情。最体面的告别。感谢各位今晚的到来，这个系列叫做第7年，它无关原谅，只为告别。我想告诉所有女性，不是所有的遗憾都需要弥补，不是所有的伤害都需要原谅。我们不必依附任何人，不必为了谁委屈自己。我们可以带着过去的碎片，为自己未来的强大立一座碑。告别不是遗忘，而是放过自己，是成为更好的自己。安安，有事吗？我终于找到你了。安安，对不起，我知道婚礼那天是我错了，医院那天也是我错了，我不该偏袒苏婉柔，不该不信你，不该让外婆……我现在什么都没了，医院开除了我，苏婉柔也因为过失致人死亡被判了3年，没有你的家，安静的像个坟墓一样。可我最受不了的不是这些，是我终于知道。你真的不要我了？那不是很好吗？你现在终于体会到了当初我有多难受。只可惜，你现在的这些痛，连我的1/10都比不上。傅几年，你失去的是一个迟来的后悔机会，可我失去的是我唯一的外婆，是我捧给你的一整颗毫无保留的真心。我知道我不配求你原谅，可安安，我们真的一点可能都没有了吗？我愿意用一辈子来弥补你。没有，
从你把我拦在婚礼门外的那一刻起，我们就已经结束了。你过得惨，是你活该。辜负真心的人，就该付出代价。傅几年，你看，离开你以后，我过得很好。我有自己的事业，有自己的生活，我终于活成了我自己想要的样子。我的人生里，再也不需要你了。安姐，这是下一站巴黎画展的合同，需要您签字。好的，告诉他们，我下周就飞巴黎。别再来找我了，我们两清了。你干嘛呀？吓死我了！对不起，看你画得太投入了，没好意思叫你。我原谅你了。怎么样？我画的好看吗？真好看。以后我要成为一个有名的大画家，到世界各地开画展。好，到时我就一直陪在你身边。看来这一次我是真的追不回来了。从今往后，他会在没有我的世界里过得越来越好，光芒万丈，而我会永远被困在这第7年的悔恨里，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，直到生命的尽头。